道为啥这地方最近没人来了，正好马丁今天收到任务，让我挑战只用船坞里的物资吃鸡。该说不说，其实这里挺好搜的，而且物资也不错，最重要的是出信号枪的概率高啊。特别是这2座废弃船厂，不知道有多少小伙伴捡到过，你们说对吧？对，你看看我说什么来着？这落地才多久，2把轻机枪已就位。行吧，我也懒得找武器，来了。今天就用这2件装备吃鸡，也正好练练我多年没用的大盘鸡。我得告诉你们小秘密，要想快速找到高级物资，那就必须重点搜仓库，这都是马丁多年总结的经验。慢着，我好像听见脚步声，才1个而已，怕什么？赶过来我就送他免费机票，空中直接送你成盒。哟，我就说船坞怎么可能没人？你们听见没？又来一个不怕死的，看什么看？带2级头的，说的就是你。还敢冲上来，让我瞧瞧小兄弟有没有送信号枪。还行，3级包倒也不错，毕竟能带一些弹药。刚刚没显示灭队，那可能还有老6，我们得小心一点。可惜啊，最终没能得偿所愿。今天真是奇了怪了，竟然1把信号枪没有，就连别处也没见过打超空的。不过身上这些物资打进决赛圈，吃上烤鸡，我想问题不大。超空没人打，普通空投那一定是有人来捡的。先把载具给打掉，就知道他会反击。没有载具，你今天就是待宰的羔羊。我们直接骑马转移到高点，除非你能呼叫队友支援，否则不可能逃得掉。小样，你这枪法也不行呢。搞定，小瓜皮轻松拿下。让我看看他都捡了些啥好东西。妈耶 ，P90 加 AMR 狙击枪，乖，这不是吃鸡套装吗？可惜，属实可惜。你还别说，这手空投也是个好活呀。头都被爆了，还跑呢？给我乖乖躺下。搞定，淘汰王到手。你就说捡了空投有什么用？还不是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。手空投打法你们要记住，先打载具，再打人，就算没成功，敌人也没法追你。来了！干什么？私人领地也敢乱闯？不是，你跑什么？到处还手啊！人才啊！就剩10几个人了，我还这么多弹药，不行，咱得拿出点看家本领。你刚不是挺嚣张的吗？过个桥盯着我打，现在老实了吧？呀，不好意思，一不小心又是天命圈，这要不吃鸡，天意难容。OK， 只差最后一位，你也没地方可躲，防区是唯一的掩体。来呀，你再看一个试试。如何？还有自由器，可惜你没机会用喽。准备好了吗？燃烧瓶要上去了。OK， 挑战成功，我是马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